好了，我没有讨厌你，不讨厌你，不讨厌你，喜欢你，不讨厌你啊。你讨厌就是喜欢我。好看吗？好看。最近辛苦了，等这次的专案结束，我带你去环游世界，吃尽世界各地的炸鸡。好。我都要离开，风冷还在规划跟我在一起的未来。是啊，这怎么都停了？这不是才修好吗？又坏了，这得多长时间才能好啊？看样子，估计也要一周了。一周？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先去收集荷尔蒙。嗯，你们赶紧修好，安排实验。好的，方总。收集器一点都不灵敏，要想收集够提纯标准的荷尔蒙，肯定要很久。吃的油饼，我并不喜欢吃炸的。你没有必要试探我，我只是失忆，不是变蠢。你就尝一口嘛，那你就只能喝这个了。喝吧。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甜的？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喜欢吃咸的。那就更奇怪了呀！你自己刚刚说失忆不是变蠢，你说你记得自己不喜欢吃油炸的，但为什么会不记得这个银耳粥是你最爱吃的呢？因为我吃腻了，就想换个口味。我先回屋去忙了。口味换的挺是时候。没失忆，失忆了，没有失忆，失忆了，没失忆，失忆，这到底是失忆了还是没失忆？吃饭吧。这么丰盛？嗯，对啊，你受伤了不得好好补一补吗？对不对？吃吧吃吧，都是你爱吃的。
还挺辣的，对不对？喝水吧，我们一起喝，一起喝，干杯，干杯，干杯。这个有点辣。嗯，好辣！来来来，一起喝，一起喝，多喝点啊，这个葡萄汁管够。我再帮你倒一点。来来来来，干杯。干杯，干杯。喝，要喝多多。走，走走走，走，来，我要喝酒。没有酒，没有酒。你就要喝酒。给你拿，给你拿。我要喝酒。好了，你先坐着歇会儿啊。来，好乖啊，好乖啊，乖乖。那乖乖的，要不要先回答我一个问题呢？什么问题啊？你是不是真失忆了？我。哎，我要去游乐园，去游乐园玩，坐旋转木马，我想妈妈。游乐园关门了，打游戏。电玩城也关门了，不去了，不去了。不要，我要去。不去了，不去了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。坐下，不要叫，乖乖的，不要叫。本来以为放了冰雪豪就更好套话了，没想到这个样子。讨厌我，姐姐讨厌我，没有讨厌你、你刚刚凶我就是讨厌我。你乖啦。好了，我没有讨厌你，不讨厌你，不讨厌你，喜欢你，不讨厌你，你讨厌就是喜欢我。喜欢。妈妈说过，一个人不讨厌另外一个人就是喜欢。你喜欢我吗？